大家好，我是 myna 老师。我们今天要读的故事书是《说谎的鹩哥和诚实的水牛》。好，那我们开始读咯。鹩哥和水牛是好朋友，长久以来呢，他们就是好朋友。无论在哪里，鹩哥都骑在水牛的背上。有一天，水牛在湖边快速地奔跑，没想到水牛跑得太快，摔倒了，是就朝天的。水牛的铃铛掉进了湖里，水牛很着急，一边哭一边寻找铃铛。来人啊，来人，谁能帮帮我啊？水牛不停地喊。湖里的神仙看见水牛在哭泣，忍不住想帮助他，于是神仙就从湖里拿出一个漂亮的黄金铃铛。水牛啊水牛，这个黄金铃铛是你雕的吗？水牛摇摇头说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的铃铛不是这样子的。那么这个又破又旧的铃铛是你的吗？是呀，是呀，这个铃铛才是我的。神仙笑着说，哈哈，你很诚实，不贪心。我把黄金铃铛作为奖励送给你。鹩哥看到了，也想得到奖励，便想出一个办法。他来到湖边，拿起石头扔进湖里，假装伤心的哭泣。神仙来到鹩哥面前，拿出一块石头。鹩哥啊，这块石头是你雕的吗？鹩哥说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雕的是好漂亮的宝石戒指呢。神仙生气了，对着鹩哥说，鹩哥，你只是想向我要好东西，居然欺骗我，你太贪心了。我要惩罚你，你要永远当水牛的仆人。从此，鹩哥就一直陪着水牛，永远都不能分开。欺骗和奸诈是没有好处的，诚实才是幸福之路。谢谢大家哈！现在慢慢的在学习中文的朋友，可以多听点类似于这样子的故事，增加或者给小朋友放着听都可以哦。谢谢大家支持。不过我们今天要学习的生词是，第一个是鹩哥，鹩哥，鹩鹩哥鹩哥，水牛，思为水，你有牛，水牛，破盆，一遨游，朋友，朋友，湖，湖，喝无湖，哭，哭，科乌哭，神仙，